第一次哦，这一个社区的人全部都躲在那边，地震快没的时候，大家就讲，会使等伊困啊，会使等伊困啊。对，结果哼哼摇起来，袂使。耶嘿！欢迎今天来到我们新的阿鱼小角色，来宾掌声鼓励鼓励。今日要讲的是条歌嘞，地牛翻身，地牛翻身，感受到花莲名产。真的，地动呢？叫啥东西哦？系啊，哦，佫会听到地名，地动进前就有声。哦，你听到轰的时候，你就知道等一下要地震。从我们一开始都会紧张，到后来也算了。爸爸，对，因为我顶下有看过一个电影叫做《唐山大地震》，伊最后一幕伊就讲。不用跑，大的跑不了。讲了这一句话，我从此地震都不跑。真的习惯了啦，因为在这边也住了将近1个半月有了啦。一开始就学到地动，我用地动这个名词，大家应该都知道。地动，对，我们算90出生，对，对，所以我们有去遇到这个99年的这个921大地震，但是是我们小时候的记忆。那这首歌是在921大地震满16周年的时候我们写的，对。迄阵甲阮的台中叫大天 D10，他们岛的 JY 严冠希，对，共乡的 JY 严冠希，伊即摆伫人有公链内底。所以咱今日就来回味一下咱较早的小品。这是频道第一条歌嘞。哇！因为之前难听的都删掉了。对，安尼应该是这得错字诶，要大家包容一下。很多地方都有这些灾情出来嘛，也有卓南啊、丰原啊，然后南到这 MV， 我会记得阮这条歌无去 MV 咧。没想到在歌还没开始之前就先暂停了第一次。为什么会有这个 MV？ 我跟你讲，这个 MV 是我在网络上面找素材。半夜跟泰瑞莎2个人。网咖来对嘎，你知道为什么会在网咖里面剪吗？因为家里的电脑在过档案的时候一直宕机，所以我们就在网咖，然后直接包了8个小时，然后网咖也宕机。重点你有叫我泡面有。好了哦。我白讲，我今日要讲地牛翻身。既然你拄仔就甲这个暂停啊，是你暂停的。好，继续啊，来。搞不清楚什么一回事。无，你还没讲了啊？未必要讲啥。报道太多，好像整个南投、台中、中台湾，整个大片通通都是。故乡迄帮美丽的风景，伫迄暝全连拢变成。等下，这句伫迄暝，唔是安尼念，是伫迄暝。迄暝，可是真的没有所谓的对与错，因为我跟你讲漳泉口音的，所以迄暝哪会遐尼长，暝哪会遐尼长，其实都可以。对啊，因为这不只是伊提供一个标榜底下，因为部族的无同，所以发音一定无同的。语言顶头它没有真正的对与错。你们可以形容一下当时的印象。迄阵就是我咧困，当向阮老爸甲阮规家伙人叫起来，走去阮兜后壁的水沟啊，因遐用无厝啊，阮走去遐咪，印象很深刻，就是第一次哦，这一个社区的人全部都躲在那边，地震快没的时候，大家就讲，会使等伊困啊，会使等伊困啊。对，结果哼哼摇起来，袂使。不震的时候，物件款款的，躲到一个国小的空地。当天印象最深刻的，天空是红色的，有押韵的。重要吗？就问。原因为什么？因为南投酒厂爆炸，它那个火焰太大，导致整个天空都是红色的。你看玻璃离草屯有小可距离哦。对，你看湖里都看得到，整个天空是红色的哦。迄阵我当作要世界末日啊，超可怕的。伤寒。可怕是在那一瞬间，因为我阿公以前很喜欢收集很大只的那个花瓶。就是站着可能跟一个人一样高那一种，就整个花瓶全部都倒掉破掉。对，一开始感到可怕的印象是这样。长大之后呢，才发现原来我们都是小 case。因为小时候也不懂嘛，隔天其实断电啊，网络讯号什么都断啊，你根本就不知道别人发生什么事。对，而且迄阵我若无智慧型手机啊，啥物拢无，阮做囡仔其实感觉无啥物差，没有了解到事情的严重性。长大之后才知道的啦，哇，恐怖！所以才会在第16年的时候做了这首歌嘛。只听到不安的声音，予阮心内的雨落袂停。
什么款的情形，亲像电影面顶，什么款的风景，伫迄个拢走精。你即句糟精，我就想要甲你修正。糟精不是头顶所写安尼，很糟糕的糟，不是这个字，是走起来的走。走起来的走哦。走精，精益求精的精，走精糟精，在比喻说这个人行为偏离轨道，偏离了轨道。好，来我们继续。表示怨叹，阮敢毋知影人的我迄时搁细汉，伫迄个暗暝全岛，台湾全岛，地有冰心，车拢保咧马祖嘛烦恼。即句地有冰心，中这个番，它的中文字不是翻书的翻呐，是这个番，冰心冰啊，假如真正要念做呢，地无翻心，这个就是字的不一样。天咧艰苦，所以天变红色。人咧艰苦，思念故乡风景，思念阮时代，是毋是？时代这句，我刚才在讲一下。时代的正确写法是安尼，序大，时代。嘿，时大，来是安尼哦。阮老爸是毋是照常啉？目睭毋敢闭紧，102秒钟，恐怖的震动，到底啥物情形？我实在毋敢搁想迄啥物情景。敢若知影16年前的我心真冷，行伫提起这故事的路顶冷清清，这条要讲查某囝的目屎比起台湾9年。放弃的山峰，不通做爱咱的路，有时想起是安尼，阮也会艰苦。依然是有咱的心，感谢有恁的照顾，用心行出为阮故乡的路。这场天灾发生时我搁细汉，无法度救人性命，当时我怨叹，看着亲像地角的南头天咧好，当时人线亲像狗野四界走。有问题，高义是什么意思？什么高义？高义是赌神里面那个高义啊。高呀，中文字的呈现是你所知道的语没有错。高呀，告是那个宠物那个告，就是狗嘛。对，就是狗。啊，头前迄个有一个102秒钟，头顶迄个空其实是空间的空。我们会跳着讲，不一定每一句都讲得到，但是下面的每一句都会改成正确的给大家看。大家再看一下下面的歌词。黑暗的南投城市，咱用目屎扶持，听着拢是做无钱人好甲无力的声音，放弃的厝，离开的路，10几万户无一个户，这条中间之路要安怎度？代志经过16年啊，黑暗迷踪的过去，这场地动会记伫我手臂上拢卡深。阿公对我讲放心，地有咧冰，心总是会散。祈求菩萨软心，地有咧走，情阮拢咧喘。我偌希望当我源头时，无12年前去。瓦头，来，我这个瓦头词要特别讲一下。瓦头做咧去，不是转头，是这个瓦咯。这个瓦一个那个，靠，在哪里？我看看。这个瓦，瓦头是这个瓦咯，不是转头的转哦。感谢有恁的照顾，用心行出为阮故乡的路。我超喜欢这边的。用心去着阮的故乡，渐渐画着一幅美丽的图，也是梦着阮的心，也会坚强行。哎呦，这我还没来哦。迄年我16岁，困在马路顶悬看天顶红甲那花，对面开火车的阿姨也讲起 ，OK 桥都伫伊头前转去，伊行到半死。JY 这个 OK 桥伫伊头前转去，伊行到半死。OK 桥是一条非常重要的桥梁，它连接着台中腹地与草屯的这个腹地。就是以前雾峰要去草屯的算省道。我们走乌溪桥到台中呢，草屯到最近的台中5分钟就到了，所以不要再说草屯在山上了。我伫台北咧做工课嘛，台北的朋友看到风台土石流，苏玉啊，你家有没有要紧？你家有没有土石流？我家就没有看到山会有土石流，他们都会觉得南投就是山上。哦，对，去日月潭不要找我们，很远，大家都以为日月潭在我家隔壁。我不知道有草屯这个地方哦，真的哦，那没差。
那也不错啦，由我们来推广啊。厝内电话搁袂通，伊向地求菩萨保庇，保庇厝内大大细细平安无代志。教我讲，大大细细不是这样呈现的，它的正确的字是大大细细、大大细细，安尼较对。会记你迄阿爸讲先来衫伫外口坐，我走你去厨房，伊摕外套，搁互伊骂。无水、无电、无声音，嘛无厝大，有血、有肉、有目屎，嘛有心痛的感觉，受伤的山下，点点伫困。有目屎有血。对，其实现在想起来蛮有感觉，很贴，因为他写的赤裸裸的、你会感觉你就在他旁边这样。受伤的山下，点点伫困，点点咧困，点点咧困哦。而且我想要问一下，这我前辈咧困本来就点点，有人咧困的足惨的嘛。啊有阿昌咧困咧，喙齿会点奇怪叫啊，奇怪，摸阿昌。点点。这个点，一个心，再一个蛇。点。继续。毋敢搁讲迄撮红色的伤痕，重要的厝排队领的便当，无所在困，我厝内的便所，所有我拢会记你。毋管时间安怎过，毋管今年我几岁，迄年我16岁。你看即摆这我有921的时候，这我就16岁啊。对啊。所以这我今年几岁？留言跟我们说谢谢。蛮喜欢他后面所写的这几句歌词。对，你知道为什么他在这一首歌的呈现可以比我们好吗？因为他就在那个灾区当中。他那时候16岁了，他懂事了。我们那时候还在妈妈10块呢。爹弟弟的亲，所以他在这个故事会呈现的比我们的还好。摸出来的手，摸出来也本色哦。那时候真的是四柱都是组合屋，在震后的将近7、8年内，甚至到10年内，南投各个地方出现了很多组合屋，那个就是给当初房子倒的那些人他们住的。地无冰心呢？为什么是地牛？为什么不是地猪、地蛇、地龙？对嘞，我没想过这个问题。其实我跟你讲，这个也是跟文化有关。在各个部族里面呢，其实他们都有自己的动物灵。刚好我们汉人通用的是地牛。就讲一些知识性的问题，又不想带责任，我就说是上网看，点到就好啊。大家想要了解的更详细的话，Google 丁导就做。现在在听到这首歌有什么感触？刚好你是在花莲地震。除了地震的感触有连结到很多之外，就是我们唱饶舌进步好多啊！耶！这阵流行的曲风跟今嘛吧截然不同。较早阮嘛唱威赛的啊，倒铁扫的啊，崩背啊，对不？拢是这款的。你看迄时阵，歌词佫是长的，8个8呢，无像即摆4个8、6个8。而且歌词注重的起承转合，以前的饶舌歌手一定都会做到位，故事性的连结很重要。啊，今嘛就是有迄个节奏感，腾起来，够炸够腾就好了。头壳嘛是要变的。做歌的思维还是要跟着时代去转变，但我们原本的东西不能流失，袂使忘本，饮水思源，饮水思源。地动，走精，是大，狗兄，大大细细，点。我们做这个影片，但是在防疫期间，阮真正是有这时间。平常阮真正是演出嘛，就多，其他的工作嘛就多，所以我们不一定能像这一次防疫1个多月，我们可以拍这样一系列给大家看。但有机会的话，我们也是会呈现一些草屯囡仔知道的东西，我们也会拍影片跟大家做分享。好，阮的本质嘛是唱歌，阮会把阮的歌曲创作的部分做得更好，做越多歌，以后就有越多台语小教室嘛，不然我们讲完要讲谁的歌？感谢大家，哇，这几礼拜的支持啊！好啦，在这大家讲谢谢，来，我们下次见。